谢谢。那班长吼，足够讲喜人诶！来，我今暝因为今天是迄个高级班的第三天呐、啊，所以对各位的称呼爱改变呐、啊。众将官，大家早，大家好。想要讲众将官呢，众就是大家吼，将就是因为你高级班毕业以后，伫民政府毋是做将军，啊，就是做啥做官员。当然啦，吼，高级班迄张叫做内阁的表，恁拢有看过对吧？恁即马想讲家己要做阁员的举手，想要做阁员的一个尔，啊，要做议员的举手，议员的好，啊，过来，啊，要做黑熊的举手，两位，黑熊还不错，我跟你讲，安怎讲呢？黑熊将来的待遇会可能比较高啦，因为黑熊是执法单位，执法单位，但黑熊有年龄的限制，也不是讲老的无好来的，我嘛算老的啦吼，哎，啊，过来就是基本上啦吼，基本上，啊，司法人员你可能比较没有那个司法的那个背景嘛，不会做司法人员的家具，哎，你无家具有什么坏？哈？什么拢不爱做了对，唔知要做啥。我跟你讲吼，你即马无见已经两要袂赴啊。因为我估计离开执政的时间不会很长久。9月17，9月20，美国的律师，咱即马伫美国有4位的律师代表我们。按美国的司法部的最高检察总署的副检察总长。来过以后呢，我们在美国，尤其是美国的政治圈的动作已经是非常的大。同时，我们已经开始在申请旅行证件。当你被申请旅行证件，你一定要有你的身份证。啊、所以，咱姐公布被宣那个被申请那个旅行证件哦，我今嘛开始做这。全台湾的很多的派别啊，什么独派啦、统派啦，纷纷跟我们联络。啊，伊嘛想要申请旅行证件，但是咱甲讲哦，哎，足歹势。啊，你有身份证吗？有啊有啊，我中华民国身份证有啊。啊，你中华民国身份证，你是中国人啊？你怎么申请我们台湾民政府的旅行证件？啊，那边嘛，加入。台湾民政府，伊讲啊，敢会当去台湾民政府？我往那来要见官员呢？我会使的啊，但是啊，叫排队的。恁即摆是已经无讲第几，恁即摆才已经是百几级啊。但是恁后摆会记恁的迄个基数是14、14、10、24，他讲迄个 H 就是高级班呐、啊，啊，这是恁的班别。因为后摆在政治上吼，讲究的是什么？政治伦理啊！所谓的政治伦理的啥？叫白啊！将来咱有迄个官员嘛是同款，顶级的可别90级的，伊讲啊，这个我无爱，啊你是91级，啊往里去哩啊！这个我们将来在台湾民政府的政治伦理上面，我们会编排，所以入闸来受训，当然会比较好嘛，哈、啊。过来呢，当然，你的志愿不是讲一定爱做官，但是问题是，你来这，我是希望你来做官，因为咱4000位的政务官员拢位来这里见，所以恁头拄仔互恁看遐物件啊，尤其是这俩做，迄俩做内阁表，我们分成中央，啊分成州，各个就是郡。所以我是希望讲，恁看了，恁来心内有一个定数，因为即马过来就恁法理点招啊。法理点招是要创啥？就是讲好，也许是1个月，也许是2个月以后，甲你通知。如果你愿意来当台湾民政府官员，你就要来法理点招。啊，法理点招以后，同时呢会有一个叫做职务点招。法理点招就是讲确定你愿意当。台湾民政府的官员，要来替
台湾人服务，因为咱的宗旨是为百姓设想。啊，要替台湾人服务的时阵，你就会当参加这个职务点招。职务点招，你就迄个表列落去见啊。你讲，嗯，我要做这个，啊，我是要做这个，哦，你自己决定。这很好啊，咱袂甲你强迫规定。啊，你又讲吼，啊，我唔是读这個，要做这個，会使无？会使咧。但是这个是干呐，咱四千个诶范围下一下。那这四千个，我们有一些规定，这四千位没有退休的年限。光看判下来，光做咖喱戏啦。因为现在做咖喱戏，以你是革命先行者。那你认了执政以后，我们会规定，也许退休年龄在65岁，尤其是70岁，因为基本人比较健康嘛。好了，现在有人65岁，还阁看起来还不错呢。欸，我都得要65万呢。哎，我看起来还不错嘛，哈。还阁剃，因为你剃光头呢，哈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剃光头是有原因的哈。我已经甲各位讲过，356要发动太平洋战争的时候，伊家己去剃光头，阿廖家己本天皇报告，伊就决心要跟美国打一仗。但日本天皇讲，我做这个海军司令嘛，哈，日本人空军、海军啊，够点陆军，因为我当这个海军司令啊，我给你天皇保证，2年内我绝对让压制美国，让美国爬不起来。哎，果然不错呢。啊，我就是学伊的剃光头，想来剃光头，因为咱已经向美国。法理宣战，因为现在开始我们一定要拿到旅行证件，我们一定要执政。欸，我以前不是这样，你如果看我以前的相片，我以前有头毛很多的，啊，这边剃掉就是下决心。我本来要剃更长的，但是我的夫人没赞成，他说你是怎样要做回事吗？所以我就说我留一束，意义达到了。因为我剃这是要给美国人看的，我已经决心啊！你哥家吼乌龙蛇都试看卖啊！我去甲你告。诶，美国吼真好的一个所在就是讲吼，伊一个发达的国家，伊什么都无惊你啦！你不用美武器介武啊，你绝对无输的。伊武器比你较好啊，伊逐项都比你较好，但有一项咱比较好，法律，这个法律。这个啊，讲到那个350这个，他也有犯的错。当时一攻击那个啊，做珍珠港的时候呢，当然啦哈，那个啊，做南云大将哈，一起带队出来，用两波的那个啊，做飞机甲轰炸这个珍珠港，有几啊架船沉了，那没有错，但是他犯了什么错误？就是犯了大忌，就是讲，伊为着要抢功劳。迄当阵呢，夏威夷啊，他如果改变策略，当然这是那是事后孔明了吼。他犯了什么错？第一，伊炸下飞机啊，固然是没有错，可是有一个很重要，遐油桶不甲炸掉。你知影，迄个夏威有足侪油桶，迄个油桶就是供应美国海军半年的太平洋舰队的油料底下。遐油料拢无甲轰炸，拢无甲炸掉啊！如果那时候他改变策略，将遐油桶来炸掉，啊，甚至呢，这里也做飞诶，迄个军舰诶吼，免炸个遐侪。炸几架就好啊！啊，第二点就是伊无去炸啥呢？迄个制造船的船坞啦，这错误啦。因为美国是一个真强的国家，你予伊炸，伊看看目屎擦擦的，伊要阁做一只船，半年内底就出来啊，甚至3个月光速度3个月就出来啊。所以伊当阵伊若将遐船坞吼。这座船呢，遐拢个炸掉，啊油拢个炸掉，
上无上无吼，美国车一年内底吼，袂顶袂动啊！伊船要拢新的船拢无法做出来啊！迄当然日本的迄个船吼是足强的呢。你看即马中国一只航空母舰安尼臭屁到要害六块无？啊，迄只航空母舰是假的呢？迄只航空母舰袂当小台呢？你敢捌看到航空母舰顶外无飞机的？唔捌嘛？伊即马国讲宣布讲，他要建造三艘迄个新的航空母舰，含一只旧的，敢讲四只？我有当想讲，我有当足够的。我以为上课差不多两三年前，我都讲过，你一个航空母舰的舰队哈，无三只，不成舰队。航空母舰一日出去，一年内底唔免倒转来。但是呢，转来开始做维修维护的时阵哦，要半年。啊、你安尼想，你就知影，那无三架，没有办法成舰队。啊，即马中国伊知影这个代志啊，伊做三架，啊，佮加一架迄个旧的。啊，伊有一个问题，你知影日本人吼，咱算日本人啦吼。咱迄当阵，当然迄当阵我是还袂出世。咱迄个时阵吼，咱有几架航空母舰，你知哦？29架。日本人迄当阵都29架，中国人即摆剩即就剩半架啦，也无算舰，迄个航空母舰嘛，简直就是无迄个武力的迄个基础。所以想嘛，日本看偌强就好，啊，佫几个秘密我原来互恁知。六方会议吼，就是韩国的六方会议，北韩呐举行的时阵啊，中国人诶代表甲美国人讲。哇，我们现在这个世界啊，由你跟我们来统治就可以了。你说美国跟他说，美国跟他说，你不要讲这种笑话。全世界武力上最强的是哪一个国家，你敢不知道？日本。你说奇怪了，怎么会日本？你知道有一个航空公司，飞机公司叫做协和号，你有听过吗？协和号，那速度很快，有吗？现在协和号敢有在飞、啊、什么原因？引擎声音太大，全世界都抵制，说你不能飞这架飞机速度这么快，但是呢你那个飞机的速度这么快、啊、没有办法制、那个、造，就是说太差就对了、啊、这噪音超过太高了、哦、那架航空公司的飞机的制造厂、哦向甲美国啦，全世界讲你袂当去做，啊袂当做，伊敢公司关起来就爱耍，唔是，美国甲伊讲，甲日本人讲，叫日本人偷偷啊去甲买迄个公司，迄公司甲买过你啊，我甲你讲，是3年甲买，3年甲买以后，迄个 engine 伊敢若改一个部分。噪音都无遐厉害哦！啊，同时，伊就用迄个 engine 做18架的超音速的轰炸机，放伫普天间基地。我跟恁头讲，所以落尾啊 ，F-22、F-35 有真济部分拢是为迄个协和号演变过来。F-22即卖是全世界上用的飞机。除了引擎以外，伊本身的速度当然无迄个协和较紧啊。但日本即马做迄18架，放伫协和，即个也做普天间基地啊。所以中国唔敢向台湾、向美国宣战，即原因真简单。伊若敢安怎，伊所迄个飞机啊，会使讲超点半钟久、两点钟久啊，飞到三峡，飞去三峡通啥？你看去观光哟。唔是啦，三峡甲结掉，三峡若结掉，我讲中国人会死超1/3，迄阵拢淹去。所以我若想讲，即个中国人表面上头脑敢若真好，但是嘛足戆的呢。伊做迄个三峡了，伊想讲全世界拢好袂记，咱拢记较足清楚的。你若搞怪，就甲你炸去。当然啦，吼，人家讲不人道啦。啊，不人道，那就简单啊！
你三峡，你若要甲炸的时阵，你的理由讲，我不是炸三峡，我是炸三峡伊边啊一挂飞弹基地，啊，都炸唔到哩。所以中国唔敢发动战争，中国不敢发动战争，全世界上该惊战争的什么人？台湾人，因为安那报纸拢甲你写讲中国偌强，都偌强。你可能唔捌去过中国。我是以前定定定伫中国，因为我去办学校。我伫遐办校的时阵，我定定有当啊，因为英语嘛，办校的人较无啥代志，做老师是安拢安尼啦。做老师吼，时间也真济，所以我定定有去天津啊，去啊做遐遐沿海吼去甲参观。因为兵啊，咱天津讲拢真少年，拢十六岁就当做兵啊，啊十六岁吼，他做到十八岁、二十岁就转去啊。因为因做兵吼，甲以前的台湾差不多，高丽人做兵，啊做兵的时阵，那做煞，啊政府拢一定有头路给你，伊共产国家嘛。但是我甲看遐兵啊，尤其遐海军啊，拢伫迄个军舰顶管顶呢内衫内裤，军舰的顶管伫底呢内衫内裤，迄种的部队我都战争吗？绝对无都战争。航空母舰，一架航空母舰，这个也做中国航空母舰，伊较细只吼，伊在里头得一千个人啦。但是呢，这个美国的航空母舰一架才得四千个人，啊，这一千个人甲四千个人吼，每一天伊那食物件嘛，每一天的食物，两边拢十吨啦，这吃的东西超十吨啦，中国人靠到家呢。一千个吃十吨，四千个我来吃十吨。你捌看中国人无？捌无？哎、欸，对，挖工，不是跟他挖工闽汉。哎、欸，对对对，就铁的那个没有错。我那在我伫迄个机场哦，以前即马安怎我唔知道，因为足久要叫我去，我即马唔爱去啊嘛吼，我都无阿讲咧。虽然我物件拢伫遐，啊那去这到底叫借口个？哎、欸，迄当阵无理由，伊就不爱花走啊！你也想看，我是偷渡的呢，我算第一个偷渡的，也不简单，你知不知？三千公里逃亡呢，为成都啊，走到金门，人讲坐汤啊，我唔是坐汤啊，我坐一只迄个叫做三板啊，一蹦蹦蹦的三板，为金门去白。啊，就想到这嘛足趣味吼！啊，你们敢要听？对，恁口怀想要听这個，你才足奇怪嘞吼！高级，来你听我讲故事，有影哦？要听牙手？哦，啊，无大恁拢拢牙手，恁家己敢玩嘞哦？敢未？啊，我们就为行动吼。啊，走回来，我刚讲后边一段就好了哈、哦。我去厦门哦，走倒回来。啊，是这有人会感觉讲真奇怪。啊，你来捌迄个蛇头是啥物事啊？抓头啊，就是迄、那个嘿船夫啦，嘿船夫。特别讲哦，我为着这个蛇头，我操浪费两工，因为咱中国要干哩啊。啊，我一直去找蛇头，我奇怪啊，以前遐大陆妹拢遐尔啊简单啊，凊彩拢安尼几啊十米、几啊十米汤啊，你入来拢无问题。啊，我要找一只舌头，那才困难。哎、啊，我那算运气真好啦哈，运气真好。迄阵当地吼，愁眉，迄唔知要安怎的时阵呢？有朋友伊家用债哈，迄俩做，因为我是为上海哈坐火车。哈、哦，三个人坐火车坐到厦门，因为本来伊咧公安拢会检查嘛吼，但我嘛算拢头脑足好诶。伊火车因遐有所谓的卧铺，伫车底隔面，啊是四个人一间，四个人一间，啊不然超工间三个，啊三个毋着减一个对不对？啊中国人足够贪污诶，阮就三个人间一间，啊了后甲迄个。迄、那个车厢的服务生啦，吼，查某的，来来来，
我跟你讲，我干那三个，啊，但是我付我的四个人的钱，啊，你免登记，这钱拢算你的，啊，有巧无？因拢嘛绝对好个啊，哎、欸，伊无代无志开一间火车公司，四个人住嘛，啊，三个人今日一日拢可以，伊讲好好好好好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刷你便当拢伊在咧送。食饭吼，拢伊甲你送来。安怎讲呢？伊叫你卖出去，伊家己甲你讲叫你卖出去。你在车上里面不要出去。吃饭的时候我都给你送便当来。啊，所以为上海啪走到这个厦门，你坐足久个坐，差不多一天半。到这个厦门以后，本来是有想着讲要找舌头，啊无找无啊，真正找无呢。啊，奇怪！因為平潭，恁知影嘛吼？迄以前有一个平，迄即摆有一个平潭，迄平潭就以前拢是遐大路边拢往遐里走，遐有足济。啊，去到平潭一个看，啊嗨啦！啊，正遐正尔荒凉，啊，变做找石头，啊，发生了一个代志。我伫遐毋着办迄个幼稚园，有一届呢，我有一个老师啊，雄雄敲电话给我，我人伫成都敲电话。欸，我一个看这886这台湾啊，我说啊你哪一位？他说他某一位，对一个老师，原来我幼儿那个幼稚园的一个查某老师啊，他说吼都电话贴到在考，他说吼他叫我们骗你，骗他骗他在台湾麦村啊。我说这样哦，啊他说吼啊董事长你要救我，我说我怎么救你？我说这样啦，你把谁送你去的那个人的电话给我，那个抓头舌头的电话，我们就给他记起来。啊，赶紧记起来，我没给他打电话，他没说我没给他打电话。但那个号码呢，在我的记事本里面有，我给他记录在那个做啥？记事本那个电话里面。所以那当中我就想说，欸，我有这个电话啊，我较紧就给他打那个电话。啊，有人接呢。啊，迄人阁足好势哦，哟，伊讲哦，啊，伊家人人啦，基隆人。我有代志要找你，有啥物代志？我电话不要讲，啊，约一个所在，啊，该见面。啊，即摆见面免哪个讲，我讲安尼啦，我讲，我吼，我要等于台湾，但是我袂当公开等于，因为你是通缉犯哟，你通缉犯较贵啦，我毋是。我是要等于台湾要开记者会了后吼，我阁赶快要阁倒转来，所以你会当做两逝的生理，你听我意思无？我要来台湾啊，阁去，因为你要什么所在？我吼，喔，伊讲要台湾要几啊天呢？要在迄台湾海峡上外两三天。我免，我较近的就好啊。我来去金门哦，喔，啊才坐飞机转去，安尼可能较好啦。你想想好啊？啊，迄一逝爱偌济？伊讲哦，迄一桩爱10万块，10万块啦。我安尼，哇，10万块是台币啦，因为伊家人人嘛吼，台湾人嘛，10万块。我讲，我甲你讲，我予你15万，一桩予你15万。啊，而且呢，我含准备转来的定金我阁予你，安尼15万阁先予你5万，安尼40万。是安怎我们安做？我惊伊吼，迄坐船的中间台死。欸，我算真巧，我无甲你骗，吼，哦，啊，所以伊同意咧。啊，同意的时阵吼，我身躯顶是有美金，因为我为成都走出来的时阵吼，身躯顶底条有20000块的美金。啊，这过程我卖甲你讲啦，因为迄个过程啦，讲咧较侪吼，中国人死足侪人，因为吼，迄个帮忙遐拢掠伊清楚。我甲你讲，我转来了吼，中国的中央吼出一个七月半的内参，红头内参。一直要找說奇怪，這個人是怎麼走去，我們派20-30人給他看，看看他走去。啊，因為我回來很久了，所以現在說比較不緊，我剛開始比較不愛說。啊，不然我就先給他20万台幣。他說好，他說你不能再離開了。欸，說完就不能離開了，怎麼他怕我去給他報，不是去給他報，所以你不能離開。馬上打電話叫一架車來給他載。哦，這樣洗去那裡做那個一個很鄉下
渔村。啊，我看遐渔民哦，含因遐人拢足好诶。来，你来这坐，我来这坐内底。啊，因遐家庭嘛吼，我看遐农村诶，迄个渔村诶，迄个生活，他们讲无好啦，因为抓无鱼嘛，对吧？啊，但是因一个好处就是，所以有人咧讲吼，啊，我若带你海边，毋知偌快活咧，迄拢骗诶，带一工尔。你超过一工以后，你讲你偌好，要食物件无物件，啊要洗一下身躯也无水，逐项拢无。所以有个人吼，拢毋知影别人个艰苦啦。就是讲，迄、那個、海边，坦白讲吼，生活真的很辛苦。啊，我伫遐去坐，因为时间也袂够嘛，迄当阵两三点啦，我伫咧卜卜卜等等等等到六点，因为我走转来是6月29号。六月的时阵，迄当全部是，热天特别结束，啊、哦，6月29。啊，用奥多麦，安尼坐坐伫咧村内底坐到海边。我心内是想讲哦，我开20万哦，这只船做，那无大概是游艇一类的，一个再高位，伫海边海燕吼，那一只。一只咧三板底下咧海上咧飘来飘去，我阿船伫倒，你伫遮啊？喂，小戴，你要叫我食这只船？是啊，我这边是要哪坐人？啊，你要坐啊？不爱坐，坐记载你啊？哇，一个是咧海啊，要坐无？绝对爱坐啊！啊，无免啊，我这边中国会甲我掠去啊！硬着头皮就上去。上去渔船的时阵吼，伊迄个渔船，你捌看迄个电视，迄三板，啊，伊迄较特别三板吼，迄中有一个迄、那个用迄个啥，迄个砍的即款型的有啊吼，迄个三板的内底吼，坐伫遐，咱远伫看迄个三板迄、那个相，看起来敢若是袂歹，很有诗情画意。你去坐看麦啊，你坐落去就知影讲，嗨、哎、啦，那安尼，第一。你袂当坐伫咧，你就爱翘骨安尼。啊，个啊，我袂甲你哈，坐到遐麦叮当哈，麦红看呀，哎啦。啊，一下啊，伊迄渔夫伫边啊，扭起来，蹦蹦蹦蹦，安尼开始行。即摆咱行的时阵吼，海燕足大，海燕足大，6月29啊，海燕足大，海燕吼打到我的身上。我头一次感到很悲哀，我提这么多钱，我在那个从中国出逃，那是台湾的人，台湾第一本写去中国的真实这样状况，就是那本卖几本册，你敢知影？卖17万本呢。哦，那下一本册出来哦，真正我变得非常有名，17万本，含李登辉那当家来去找我讲。那人就寫的從中國出逃，在尊頂吼，那海燕打在我的身上，那陣我真正感覺講，真的那時候眼淚掉下來，我提這麼多錢，我找來你是寫講7亿5千万，其實不止了，差不多10亿一定有的，因為還有很多投資我沒寫在書裡面，當然現在現主席中國唔敢甲我没收，伊希望讲我等于中国，伊要还我，但是我不遐戆呢，甚至有派迄个一个新党的立法委员，查某的，伫台湾跟我谈判，为讲要还我500万美金加3000万，但伊有条件的啦，我讲啊条件是啥？林某某，你离开台湾，你去美国还是美国，我们当天就把钱汇给你。但条件是三个：第一个，我不能再上电视。我以前我讲你想上电视，我唔知你捌看啊。迄当阵吼，听讲我若上迄个电视吼，迄电视的收视率上盖关。真的啊，但每一次我一上去讲货，拢收视率上关啊。第二，我袂当搁再写册，因为我一本从中国出逃啊，对因太伤害的很厉害。
啊，第三，我必须离开台湾。安尼3000万嫌我，我甲想都不很奇怪咧。我甲讲，你我遐到处都不计超超3000万啊！你摕这个3000万回来是应该嘛？噶不是？我哪会知讲接受你的条件以后，啊，袂当去做遐代志？我不对啊，这不对啊！你如果给我3000万，这是从我的钱还我俩俩呢。啊，他们讲李定威先生吼，有甲我讲啊，因为甲接收嘛，甲接收嘛。但是我是想讲不要啦。虽然伊是共产党的迄个做法吼，我甲接受这个钱以后，我就可能必须要按照他们的意思。所以我经过我家己思考以后，我是感觉讲算了。我你3000万美金还我，我袂较好呀。啊，无你3000万美金给我，我嘛袂较散。但是，伫迄个时阵，我开始发现台湾的真正国际地位，因为我是读战争法，我是日本就读战争法。我用战争法甲套落台湾的地位，发现讲要救台湾，剩这条路尔尔，无的无其他的路，我个无个骗啦。所以台湾人。还是现在台湾这些所谓的独派，我可以给你保证，你听用我说的这句话，你如果写字迹也给写起来，早晚这些所谓的独派什么派一定会走上林志升的法理论述这一条路，因为上家说美国家说美国本来要看台湾的地方100年，我要让我们知道伊要等到遐中国人来台湾，含咱拢南做伙以后，有一天你袂记你是台湾人，算伊真歹运，拄拄啊60年，即摆是68年嘛。8年前我发现开始准备阿廖个狗，所以改变美国的对台政策，一直到即摆旅行证件快要下来。旅行证件下来是代表什么意思？您敢知？所谓的旅行证件下来，就是表示中华民国要结束，不可能让你台湾人拿旅行证件一方面中华民国的护照过来发，不可能。所以请您大家人每个人都要非常的有信心，有很多嘛，无真济啦，很少数的人读一个初级班、高级班了，就感觉讲啊，台湾的地位好简单哦，哦，就可以家己去组织，什么美国台湾政府啊，即美国台湾政府即妥啊，即马叫中华民国用剑锋啊，用法律家己处理，啊，即马即个组织已经差不多啊，都看不到了，刷了去即马搁一个什么旭日会。啊，这个旭日会够我趣味。昨天啊，旭日会遐个头啊，因叫是讲，因叫日本人，遐个头啊，向我自首。伊讲所谓的宫内厅都是骗子，啊，夭寿。啊，你讲骗人，啊，30-40个对立的人就投。我讲你不应该这样子做。伊讲哦，他觉得这样做是对不起我。我不是对不起我，你给台湾的速度。变慢去，所以我当甲你讲，你一记我甲你讲一句话：台湾的所有的论述，绝对逃不出我林志升的论述。我写18本的册里底，所有的问题，通通在这18本书里底，你看会到。你拢阿点点的吼，你是有够过分的，你呐！刚才要听你啊，不爱给他拍手，好啦，高级班上到这啦，算您赚到10分钟的广告书，谢谢各位。各位同心，我们下课休息10分钟，下课休息10分钟。